大家晚上好，欢迎收听老潘讲故事。咱们每周五的直播，每周五晚上8点都会有直播，其他的是周三晚上8点会有直播，然后周日晚上不定时直播，其实大部分时候还都播了，然后咱们的其他的时候就是随机直播了，比如说下周一早晨6点我应该6点半吧，应该会跟土拨鼠一块儿跟大家直播星舰十飞星舰也是在飞过了以后很长时间没有动作了那么到第10飞的时候呢，我们又可以再做一次直播。这个有人跑步回来，这个还是很热爱锻炼身体的嘛，非常非常棒啊！眼镜换一下。达子、通子涨了20倍，贴个5%，泡沫就爆了。这个有很多人接受不了啊，板凳，对。你像我这个就属于真金白银在里边亏钱呀，然后这个亏钱呢，总是会让人觉得很不爽，对吧？这个一定是这样的。在开始直播之前呢，先给大家看个新玩具吧。对，买新玩具了。这个这个小包是什么呢？诶，上面还有一层把它拆开。诶，这个东西叫做大疆 Osmo 360。这个是全景相机这个等过几天天气稍微凉快一点我骑车出去给大家拍去。原来很多人抱怨说：“哎呀，老范你骑车拍个照片，拍个视频，对吧？这个永远是朝后的这个看着头晕，对吧？”这个后来我也想，我说我也不能朝后拍我朝前拍，那整个这个骑下来，它就是人就是肯定是这个视频在往后走。反正这个前后我也搞不太清楚这个到底怎么算前，怎么算后。反正有人觉得头晕然后整这么个玩意儿每次有点什么好玩的，说哎看看这里这里有什么好玩的，那里有什么好玩的，就准备整了这么个玩意儿，跟大家后边去分享一些视频这个前面的天气实在太热上这个东西实在是太累了。现在的话就有一些新的东西可以玩了。好，今天的内容只有一个故事，就是美国科技股的这个故事哈。好，我们现在开始有人坐完板凳点个赞了欢迎。那么好，开始今天的故事。大家好，欢迎收听老范讲故事的 YouTube 频道。今天咱们来讲一讲美国科技股这是怎么了？本周亏钱了AI 泡沫难道要破了吗？首先讲这个故事的原因很简单，我自己亏钱了出来稍微惆怅一下。前面呢可能跟大家介绍过一些老听我节目的人知道，我是去买这种美股 ETF 的而且是盯着科技股买。就是有一些这样的基金，它完完全全是买美国科技股的我就上去买这个东西。因为这个呢就比较省事儿你没有那么多的时间去研究股票，也没有那么多的时间去这个追它的财报，对吧？所以扔给这些科技股基金的话，相对来说要省事儿一些。前面涨得快的时候涨得哎呀那可开心了每天拿出那个银行余额来瞅说你看有多少利润，这个多少账面盈余这几天就是都不敢拿出来看了，这个简直是有点吓人这个还是比较恐怖的。所以呢，咱们原因呢稍微要探讨一下，为什么跌了，对吧？涨了这个一定是我英明神武这没什么好说的。跌了呢，咱们要分析分析原因，是不是很多人炒股票都是这样的一涨了以后我就是股神，巴菲特是谁，对吧？然后一跌了以后怎么回事对吧？
所以呢，这个一方面的原因也是最大的原因，其实就是前面涨太多了。今年包括去年都是这些科技股在涨实在是涨得有点太多了，稍微调一调呢是合理的。第二个原因呢，就是美联储降息的预期呢又破灭了原来很多人相信9月份一定会降息，但是现在从流传出来的各种数据和一些风声来看，9月份又悬了应该是在今天晚上还是明天凌晨吧，这个鲍威尔又该出来说那句最贵的话了就是他那句话叫 Good afternoon 就是每天这个往这儿一站，说大家下午好然后那股市就啪就下去了这个还是很神奇的全世界没有哪句话比他这更贵了然后呢，还有一个原因是特朗普对半导体加税这个呢一定会稍微有一点点原因但是具体有多大的原因或者多长的影响这个还有待观察然后有一篇文章，据说是对于这一次下跌起到了很大的作用，就是 MIT 麻省理工写了一篇关于 AI 建设95%都失败的文章很多人认为这是一个原因。我记得我是周三读评论的时候专门有一位网友还问我说你怎么看这篇文章当时还没看后来发现自己亏钱了，不行，我得把这文章拎出来看一看到底说了啥然后呢是这个Palantir 被香园资本做空Palantir 也算是AI 里边比较有代表性的一只股票吧直接被做空了大概9%几这个是非常非常吓人的。做空报告出来以后，直接那股价就下去了。然后最近呢，还有一个比较有意思的事情就是美塔的这个 AI 抢人大赛，对吧？它本来是个行为艺术这个我从来不认为美塔 AI 抢人大赛是一个这个正常的商业操作就是个行为艺术。但是这个表演呢，现在出现了不和谐的声音抢了一堆人以后说，咱们这个暂停招聘吧，这个把所有 HiCon 都锁住干了这么个神奇的事情，说这是不是要崩还是要出什么事儿，对吧？所以呢是这么几个原因前面这些什么这个涨太多了，这个需要回调美联储降息预期破灭特朗普加关税这个咱就没什么讨论的了因为这个超出了咱们的能力范围后边这几个这个MIT 的文章Palantir 的做空和美塔的 AI 抢人大赛是不是出问题了？是不是玩多了这个咱们稍微去聊一聊这就是咱们今天的主要一个目录吧。首先咱们来讲一下美塔首先咱们来讲一下 MIT 的这个AI 建设无效的文章吧。这个文章呢是8月18号周一 MIT 麻省理工学院发表的文章的名字呢叫生成式 AI 鸿沟2025年商业 AI 现状。它里边讲的是什么呢？就是尽管企业对生成式 AI 充满期待，但绝大多数项目未能产生实际的财务影响，对吧？他讲了这样的一个事情，核心观点就是高达95%的企业从其生成式 AI 投资中获得的回报为零，对吧？很多企业说我也要上我也要上 AI， 结果上了半天95%一分钱没挣回来我是光投入了，没有收益。那么数据呢，也不是 MIT 拍脑袋就来了。你像我现在可以拍脑袋跟大家讲东西，但是 MIT 人家不能干这事儿数据是怎么来的呢？对150名企业领导者进行访谈，对350名员工进行调查，对300个公开的 AI 部署案例进行分析，得到了这样的一个结论。当然，人家这个结论要相对来说文雅一点人家写的是。只有约5%的 AI 试点项目实现了收入的快速增长，而绝大多数项目停滞不前，对公司的损益表没有产生任何可衡量的影响。你看，人家话说的一下就很高雅了，对吧？一下看得很专业了那咱们呢分析一下吧，文章里的一些原因他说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事儿呢？当然，首先要讲很多这个里边的原因是我不认可的咱们先讲讲人家都讲什么。第一个，说企业内部的工具和组织的学习差距以及存在缺陷的整合策略这是他认为的第一个问题。什么意思呢？这话解释来说就是现在很多企业的号称要去做 AI 化，其实连数字化都没做
我记得那时候去听周鸿祎讲他们去给企业做这个 AI 转型，对吧？人家上来说这个，我们现在需要把数据拿出现来去啊，这个微调模型，或者去做这种本地知识库，人家夸拿出一本儿来，对吧？你这玩意儿咋弄？就完全没法整啊！而且很多企业里面的管理者和员工的话，也不知道拿 AI 干点什么啊，这个是现在确确实实 to B 去做 AI 转型的一个很大的困扰。然后许多高管将失败归咎于监管和模型性能，但是 MIT 的研究直指企业集成过程中的一些问题啊，这个高管认为不是我的毛病啊，一定是你这个监管有问题啊，或者是模型性能有问题，但其实不是那么回事儿。然后啊，ChatGPT 无法从特定的工作流中学习和适应啊，因为 ChatGPT 呢，它是一个无状态的模型啊，要让它有状态这个事儿是非常危险的，所以啊，你让它去这个在企业里头很专业的领域里干活的时候，就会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啊，这个咱们已经领教过好多年了。那么我的观点是什么呢？我的观点是用不好 AI 的企业就应该被淘汰，就完事儿了，对吧？我们没必要让所有的公司都用好 AI，对吧？我们曾经尝试做一些 AI 内部的这个啊，不是，我们曾经尝试做一些公司内部的制度实验。当时呢是在盛大创新院啊，我们跑去了以后，盛大说我们啊做了10年了啊，然后现在呢想做一个这样的这个制度实验室，我们看看到底什么样的制度对公司更有好处，然后让大家去想办法。后来说，你要有一个制度实验的话，你必须要去有一些观察的角度和衡量的标准，对吧？才能知道什么样的制度对一个团队或者对一个项目来说是有利的。最后发现的是什么呢？制度根本就没有负责人重要，对吧？牛逼的负责人可以搞定各种制度，很烂的负责人什么制度给他都是扯淡。所以呢，最后那个制度实验失败了啊，说这个咱们再去找新项目啊，包括做投资，咱还是好好的找创始人吧，对吧？不要说这个公司制度是什么样的，它就可以成功或者可以失败啊，没有那回事儿啊。所以制度是不可能事无巨细的，总是人的发挥空间会更大一些。但是呢，大公司，特别是大到一定程度以上的公司呢，制度已经强大到难以战胜了。他也没有办法，因为你如果没有这么严苛的制度的话，这种公司它也长不大，对吧？它是会分崩离析的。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就该是这种啊，这个，就这样的公司在转型掉头的社会变革中就应该被淘汰啊，这没什么别的可说的，啊，会有一些新的公司发明新的制度，或者说在一开始快速增长的时候没有制度，然后等到啊发展到一定程度以后再去创造一些新制度，然后再去替代这些老公司啊，或者说把这些老公司完完全全挤到角落里去啊，这就是啊可能未来的发展，而不是说我们真的要给这些传统的老大公司让他们能够在原来这个很刻板的制度下把公司做好啊，让他把 AI 用起来，这是不可能的，对吧？所以啊，这样的一个我的一个观点的话，就认为像日本这样的啊，由上往下创新的啊，这个就完全是搞什么IT 外包派遣的这种公司，在 AI 时代必死无疑，或者说基本上发不出什么声音来啊，也就可以直接拜拜了。然后啊，成功的5%是怎么做到的？你看95%失败的，还有5%成功的呀，对吧？人家是怎么干的呢？第一个，小公司啊，公司很小啊。第二个，管理者比较年轻，他们呢喜欢选择一个痛点，出色的执行，并与使用其工具的公司建立明智的合作伙伴关系啊，这个就是他们成功的一些方式了。啊，这话什么意思呢？就是你大公司搞不定这事儿啊，这个呃老的管理者搞不定这事儿啊，但是小公司年轻人啊是比较容易接受新事物的，而且呢，你惦记说一碗水端平、四平八稳的把所有的地儿都照顾到，你搞不定这事儿啊。我们只能是先把一个地儿搞定，其他的有些什么样的这种连带损失，或者有一些其他的看不着地方，碎了个瓶子、丢了个碗什么的，拉倒了，咱们就不管了。对吧？而且呢，要跟这些给你提供工具或者是一些其他的一些合作伙伴呢，要去建立新的这种关系啊。为什么要专门强调这一点？因为大公司都是想着我所有事儿都自己干啊，然后你们谁跟我竞争，我弄死你啊，他是这样来去思考问题的
而新公司的话有新的整个的这种商业合作模式，所以它是不一样的。那你说还有什么其他的原因呢？这个文章里还写了，他们钱花错方向了。这个说超过一半的生成式 AI 预算被用于销售和营销工具，但是最大的投资回报实际上是来自后台办公自动化，如削减业务流程外包和外部机构成本。这个是 MIT 的一个文章，他认为的一个就是你不应该拿这东西去做销售，应该拿这东西去降本增效。这个呢是我绝对不认可的一部分。为什么呢？钱绝对不是省出来的而是赚出来的。销售跟营销这方面的 AI 投资，如果没赚回来，说明选错赛道了，你还可以再选，还有机会再去尝试。但是如果是内部降本增效的话，那这种企业大概率会被新生事物干掉，对吧？因为你做的再好，你做的还是原来那个事儿。你说我这个产品本身不创新销路本身也不创新，商业模式也不创新，我就把成本降下来了。那么这种企业一定会被收拾掉的因为它并不适应于新的行业，对吧？所以 AI 花钱就应该花在销售跟营销工具上，而不是去搞一大堆什么降本增效的事情。再往后说这个企业呢喜欢自建自建基本都废了，还不如花钱去买这个是我比较赞同的一个文章观点。说从专业供应商处购买 AI 工具并建立合作关系的成功率约为67%，而企业内部自行构建系统的成功率仅有1/3。文章指出，尽管许多公司倾向于构建自己的专有工具，但数据显示这种单干的模式的失败率要高很多这个我是完全可以理解的。因为你想这样的一个事情，虽然现在大家没有那么好找工作，但是你想真的找一些把 AI 工具彻底玩明白、玩透的人，工资很高的，对吧？你让这些人上你的公司里头来去做劳务派遣，来去做外包，别开玩笑了，他才不理你呢，对吧？你只能找一些比较差的人来去给你干这个活那么这些人对于最新的技术，对于这些这个最核心的一些新的观点肯定是接受不了的，没有这个能力，对吧？那么他们再去拿着你的数据，然后再去搞很多的这些这个怎么说呢？就是重复建设吧，那一定会失败这个没什么好说的。而且还有一点是什么？就是像我们以前做这种软件工程的时候，有这样一个讲究就是说西方的很多公司呢会根据软件去修改公司的流程和制度你说我这个软件是这么设计的，我为了把这软件用起来，我把公司流程制度改了改变一些组织架构他会干这种事情。但是呢，在中国或者是一些东方的国家呢，大家比较习惯干的活是什么？比较习惯干的活是这个我这儿的制度就这样你必须按照我的东西重新改你的软件，对吧？就是定制你的这个 SaaS 系统都一定要干这种事情。所以呢，这个西方人做的 SaaS 相对来说呢会比较好用但是东方人做的 SaaS 呢通常会有很强大的后配置功能，就是你买完 SaaS 以后，然后它后边进行各种各样的配置和调整以后，然后保证你这个地方完完全全可以照着去这个把原来的组织架构装进去，把原来的这个整个的流程都装进去。这个是相差很大很多的公司惦记自己去做这个系统的原因，就是不希望打破原来的管理体系。当然我的看法呢，就是这个作者的这个还是只看到了表象并没有看到本质为什么呢？就是可以选择购买，通常都是新公司，包袱小，没有历史数据，对吧？选择自建的，通常都是有过完善系统、大量的历史数据积累的这样的公司。那么这些数据的梳理和清洗成本是极高的而且失败的概率极大。就是所有现在在帮企业做这个 AI 化转型的公司，现在遇到的最大问题都是企业传统数据的清洗和这个梳理这个非常非常麻烦，而且这是一个欠账，就是原来好多东西它是个本儿，对吧？或者说我们能不能把老师傅的经验流传下来，让新的人直接照着就可以学？对，后来说老师傅的经验在哪儿呢？然后老师傅朝着你乐一乐，拍拍脑袋，在这儿呢，对吧？你说这玩意儿咋弄？他连个本儿都没有所以这个非常非常费劲历史数据呢，参与大模型运算以后，对于结果的改进其实是非常非常有限的，对吧？你把它很多的数据
搁进去，你说，哎，你现在在生成的时候参考这些东西去生成，没有多大提高，但是处理的成本极高。有些价值不大的这些数据，建议什么尝试把这些数据直接封存、舍弃、扔了完了啊，或者是以后有空的时候再处理。而这些价值特别巨大的数据，你说我这东西必须有这数据才能跑啊，那就赶快去找 DataBrick 或者是这个 Palantir 去签合同就完了，对吧？有专门干这个的公司，而且还很挣钱啊，人家这个提供专业的服务啊，这个不要想办法自己去搞这个事儿啊，因为成本极高。那么 AI 企业呢，是应该自下而上创新啊，而不是反过来。我们这里讲的 AI 企业，并不是说 OpenAI 这样的公司，而是说我们想去应用 AI 改变自己公司的这些公司，对吧？那么 AI 呢，实际上是让每一个人成为英雄，而不是让老板成为英雄，对吧？有些企业是老大说了算，老大决策，下面只管执行，这种企业压根儿就不适合进行 AI 改造。对吧？上面做支持，下面一线干活的人做决策，这种才适合 AI 改造啊。这个呢是美军在海湾战争之后发明出来的一种新的战争模式。原来呢都是这个这些将军们啊坐在这个办公室里边啊，运筹帷幄之间，决胜千里之外，对吧？下边人只管执行就完了啊。到海湾战争的时候呢，说哎呀，这个将军也不知道沙漠里发生什么了，说你们挨个去吧，背着电台去。缺什么你找我要啊，需要空中支援你找我要，需要坦克你找我要，需要什么东西找我要，对吧？然后我来帮大家做协调就完事了，对吧？他把整个的决策流程给你反过来。实际上 AI 以后的这种企业就要这样去工作，对吧？如果你是正向的说这个老大决策啊，这个他掌握最多的信息，然后他做所有决策都英明无比，这个不适合 AI 改造啊。另外呢，就是当估值起飞这么久，发现这东西没赚到钱的时候，于是呢就开始回调啊，这个事儿其实是正常的。现在呢，就相当于汽油机已经发明了，但是呢，现在的汽车都是谁造的呢？都是一帮马车车厢厂在造汽车，对吧？原来我是造马车的车厢厂，还不是厂，是马车车厢作坊，对吧？然后这些人呢，尝试再将汽油机安装到原来的马车车厢里边去，就是在汽车发展的有一个时期，确实是这样干的。但是最后发现效果不好啊，然后就有人出来写了一篇文章，说你看这个效果不行啊，这个有问题啊，对吧？这个汽油机装到马车车厢里头以后，并没有办法让这些马车的作坊挣到更多的钱啊，这个东西有问题。实际上，他这个文章归根结底就是这样的一个东西。那么最终会怎么样去改变呢？就是一定是马车车厢厂全倒闭掉，对吧？新的汽车厂建立起来，专门设计和生产汽车，而不是在原来的马车车厢里边去装汽油机，这个才有可能起飞啊。这是我对于 MIT 这篇文章的一个简单观点。这是第一个啊。第二个呢是这个香源资本做空 Palantir 啊。这个首先呢，咱们想一下香源资本啊，香源这个源字呢是一个木，然后是缘分的缘啊。香源实际上是一种柠檬啊，就是一种特殊的香水柠檬的意思。香源资本呢是一个挺有名啊，而且也很有争议的做空机构。它过去的战绩是什么样的？2020年做空瑞幸，导致瑞幸退市，但其实瑞幸是一个非常好的标的啊，很好的公司被它做空了，而且给作废掉了，对吧？现在瑞幸在国内，在包括美国发展的都快速的在往前发展啊。第二个，2012年做空特斯拉，做空完特斯拉以后，特斯拉马上股价大涨，对吧？原来大家还不知道特斯拉是谁呢啊，现在一说，哎，香源把它做空了，大家一看这玩意儿行啊，赶快涨吧，对吧？2018年11月做空蔚来啊，然后呢，当时是股价小幅震动之后没什么变化。香源呢一直争议比较大啊，它呢敢说，听起来也很有道理，但是实际呢很多数据停留在表面上，也不是非常准确，最终呢做空的成功率其实并不高啊，这就是香源这样的一个机构。另外呢，咱们再讲讲这个 Palantir 啊，Palantir 其实很早，去年就有观众啊在我的直播的时候提说你了解这事儿吗？我当时真不了解，也没看，对吧？今天呢，为了做这个节目，还稍微的去学习了一下。Palantir 呢是美国 AI 国防供应商啊，就是专门给
什么国防部啊，什么 CIA 啊，专门给他们去做 AI 数据清理服务的一个公司。主要呢提供国防敏感数据的梳理和这种清洗工作，以及呢在里边去建模，协助一些决策辅助吧。他们最有名的一个战绩是抓住本拉登啊，就是本拉登肯定藏起来了嘛，然后他把各种的数据梳理起来以后最后找到了蛛丝马迹，然后说，哎，他可能在这个地方这是他们成名之战。然后这个公司的创始人是非常非常有名叫彼得蒂尔这哥们儿是一个什么样的传奇人物呢？他是 PayPal 黑帮的精神领袖，真正的老大。PayPal 黑帮就是 PayPal 当时创立以后这个一群创业者，当时他们还收购了 X.com， 也就是马斯克的公司，对吧？所以这些人都是 PayPal 黑帮里面的人然后从这个里边再出来创业然后在这个硅谷里边呼风唤雨的一帮人管他们叫 PayPal 黑帮PayPal 后来呢是被易贝收购了以后这些人就相对来说财富自由了嘛，拿着钱自己去干自己想干的事情了现在 PayPal 黑帮里头大家比较熟悉的第一个就是老大彼得蒂尔，第二个呢是马斯克因为他也是原来 PayPal 这个被卖掉的时候挣到钱了，才有这个第一桶金拿去做这个特斯拉，做这个 Xpace 他就是这样来的这个钱。然后另外一个在 PayPal 黑帮里大家比较耳熟能详的人是什么人呢？就是在彼得蒂尔中间有一段时间在做基金然后在做投资基金，然后投资基金的法律顾问叫 JD Vance 这个人现在是美国的副总统，可能也是下一个美国总统，对吧？所以他是这样的一个人，而且 JD Vance 能够被这个特朗普选中，也是彼得蒂尔出的钱，然后彼得蒂尔去支持，从一开始就支持 JD Vance 去选举，对吧？然后这个马斯克可以去站在特朗普、站在 JD Vance 后头去参加这个这一次的选举，然后让特朗普胜出，也是彼得蒂尔去牵线拉桥的所以这是一个极其传奇的人物。那么香源资本这次做空 Palantir 是干嘛呢？就是它的理由是什么呢？第一是市值太高它呢跟 OpenAI 比，说你看 OpenAI 5000亿美金它是很贵的，但是呢 OpenAI 挣多少钱，对吧？你才挣几个钱，你就值这么多的吗？而且 OpenAI 这个钱都是 to C 的钱，一分钱一分钱收回来的不是一分钱是20美金收回来的，像我就是交的20美金，对吧？然后呢，你这个是叫什么呢？用户太集中了，或者叫收入太集中对于我们来说这个如果一个项目的收入非常集中的话，确实是一个很高的风险，对吧？一朝君子一朝臣吧，你这一次混得风生水起，等下回不是这帮人在台上的时候，你是不是还能接这单子不知道了，对吧？所以这个呢确实是风险，但是跟 OpenAI 去比较，这个是非常非常不职业的为什么？因为呢，在行业里头不同角色进行比较，这个事儿没有任何意义，对吧？OpenAI 是行业里边提供底层模型的，而这个 Palantir 是做什么的呢？Palantir 是做这个上层应用的，而且是专门做特定行业敏感数据应用的，别人也没法跟他竞争你说我现在也想干这个活你到国防部那边去通过一大堆的这个安全认证，可能公司就直接挂掉了，对吧？这是没法整的所以呢，在这个过程中，他直接把这样两个公司进行比较，这事是很不职业的一个做法。另外一个是什么呢？就是任何公司去跟行业老大做比较也是不合适，对吧？这个去跟行业老大比一比，说，哎呀，你看看OpenAI 是行业的老大它这个估值是怎么样的你这个市值好像不太合适。为什么俩公司比呢？OpenAI 是5000亿美金然后这个 Palantir 是4000亿美金两个公司市值已经比较接近了其实不应该这么讲，Palantir 是上市公司，所以它是市值，而这个 OpenAI 呢是没上市的公司，它是估值。那你要知道，像 OpenAI 这样的公司，如果上市的话，可能就不是5000亿美金了，对吧？它这种公司上市了以后，可能直接就1-2万亿美金就去了。所以你拿一个没有上市的这种行业老大的公司，有巨大增长潜力的公司的估值，去跟一个已经上市了，然后在股市上已经混了十几年的这种老牌公司然后还是做系统集成的或者说做这种特殊行业服务交付的这样的一个公司，你拿这俩公司比，有啥可比性嘛？所以这个非常非常不职业像我们以前做投资的时候看到这样的比较就会乐的所以这个香源又出来制造话题来了然后这个是它的市值太高第二个就是收入太单一这个我其实是认的就是它的政府订单是占了这个 Palantir 的主要收入，这个确实是有一点点的小的这个瑕疵
然后呢，香园资本啊，跟这个 Palantir 算是一直不爽啊，它有一些个人恩怨在里头。香园是这个2020年上市的啊，到现在应该是5年，刚才我说错了，说十几年啊，5年了啊，5年呢，这个2020年上市的时候，它是直接上市。大家注意啊，上市有很多种啊，第一种呢就是我们叫 IPO 啊，IPO 的时候我们一定是干嘛？要增发一部分股票卖给这个外面的这些股民啊，一定要干这件事儿。所以呢，很多人在 IPO 的时候是要圈钱的，等于你整个公司的现金上升了。然后呢，第二种上市呢叫 SPAC 啊，就是我们直接做一个这种基金啊，然后把这个基金做起来以后，再把外面那个公司买下来啊，这是一种上市。还有一种上市就是直接上市啊，我就上市了。我上市的过程中呢，我也没有股票需要稀释啊，我也不需要你们去买我的股票，反正我就上市了，对吧？我上市了以后呢，有我股票的人你就可以到这儿来交易啊，想去买的人自己上股市上买去，我也不会增发这个东西。像我们知道另外一个比较著名的直接上市公司是Spotify 啊，是那个做音乐那公司也是直接上市。我上市的时候不增发，我也不需要钱啊，我就上去了。啊，它2020年 Palantir 上市的时候就被香园做空了，啊，原因一样啊，就是收入跟你的估值不符，然后你的收入来源太单一啊，当时就这么做空的。但是呢，这次啊，这个直接立竿见影，有效果了啊。上次做空其实没什么效果，你想2020年200亿美金，到现在2025年4000亿美金啊，这是这个香园做空的一个结果啊。现在呢是2025年了啊，这一次做空报告出来以后，股价从173.64美金下跌了9个点，达到了156.18美金啊，就是直接掉下来啊。所以呢，它的估值呢它的市值呢从这个4133亿美金掉到了3705亿美金啊，也确实是有一个下跌。那你说 Palantir 到底值不值这么多钱呢？首先呢，这事儿没什么可比性啊，就像刚才我讲的，这个彼得蒂尔这哥们儿到底值多少钱，对吧？他能够去跟马斯克、跟 JD Vance、跟川普去攒局的人，对吧？这样的一个人到底值多少钱？而且他吃的就是政府饭，对吧？他跟这个马斯克还不一样，马斯克做的是什么 X 啊，做的是特斯拉呀。当然，Space X 是一个相对来说比较政府的项目啊，因为它需要跟 NASA 需要跟这些打交道。但是 Palantir 这个它本身就是个政府的项目，对吧？彼得蒂尔干这个活实在太合适了，只要川普这帮人还在接着在台上晃荡，他就没什么大毛病啊，可以接着玩，对吧？那么国防确实是收入来源单一啊，这个事儿是真的。但是呢，其他人想闯进来也不容易，这个东西门槛很高，对吧？不是说谁啊，我往这一坐，比如 DataBreak 啊，DataBreak 现在是1000亿美金啊，跟他算是竞争对手。然后 DataBreak 上来以后说，我们也去接这单子吧，你光建立信任，通过各种认证，估计就脱一层皮了，对吧？谁有这空啊？还不如出去接一点 to C 的单子，或者一些小 B 的单子，这国防的单子，你这个 Palantir 你自己接就完了啊，它是这样的一个过程因为这种像国防部啊，什么 CIA 啊，它的客户迁移成本极高，你让他换一个杀了他一样，非常非常费劲。AI 时代需要处理的数据。一定会彻底爆炸的这个信息爆炸就在这个时候再一次上演，所以这一块的需求呢，肯定还会继续上升。所以我觉得这个 Palantir 不用担心做空的事情未来还是大有发展的。你就看看彼得蒂尔的现在这个位置就可以了。这是我们讲的第二个原因这个第三个原因是美塔的 AI 抢人大战的行为艺术演砸了那么抢人大战呢？只能算行为艺术小扎演的还不错，大家呢也鼓个掌就很开心一下就可以了，对吧？这些年呢，这些像小扎这样的人像这个马斯克这样的人，包括像川大统领这样的人，对吧？愿意给大家出来表演，然后让大家那个开心一下，我觉得真的是一个蛮幸福的时代那么这些大牛就真正被小扎1亿美金、2亿美金、10亿美金抢的这些大牛聚集在一起，其实是很难管理的。当时这个抢人大战的时候我们去录这个视频，就讲过这个问题。你真的把这帮人梦之队凑一块儿，你咋管这玩意儿没法管，对吧？而且呢，这个1亿美金这个事儿，你就算是再大的大牛，你真看到1亿美金的时候，人是会心态失衡的。
啊，就跟那范进中举似的，一说哎你中举了，然后人一下就疯了，必须有人上来啪打一个耳光，说哎你还知道你是谁吗？哦，我知道我是谁啊，然后咱们再才能干活，对吧？它是这样的一个过程。那你说有没有人拿了1亿美金就疯了？有，这个有很多人拿到这个钱就觉得自己是神了啊，就已经不是人了，对吧？这帮人已经开始去做人生导师了，开始四处发表什么哲学见解去了，那就已经心态失衡了，对吧？好几个拿了1亿美金的人就开始去说我要去指点一下江山，我觉得应该怎么怎么样，对吧？这个是有问题的啊，而且这是赚到钱的人啊，还有没赚到的呢？你进去40多个人，不是每个人都给1亿美金啊，对吧？还有那没赚到的呢，那没赚到的人就会看看身边的人，肯定不服气啊！凭什么你有我没有啊？对吧？谁差在哪儿了？中国人的民族性是什么？王侯将相宁有种乎啊！我不服啊，对吧？一定是这样的。而这次小扎找来的人里头呢，这个华人的比例极高，对吧？所以啊，这个有些人拿到了1亿美金，剩下的没拿到的人一定会觉得心里不舒服的啊。这也是为什么好多地方搞这个保密新资制似的，对吧？你到底是哪儿强啊？哪儿比我强？你就这个挣的比我多，我不服气，对吧？你要求各种配合，要求各种的这个合作，我才不理你呢！我到底要看看你到底能到什么程度去啊？拿1亿美金啊，能死你啊！中国人一般是这样来思考问题的。那么还有老员工呢，对吧？Facebook 那么多老员工啊，Meta 那么多老员工，那肯定人心里也是这样，我倒要看看你能做出点啥不一样的东西出来，对吧？啊，你有没有那金康钻揽着瓷器活，对吧？1亿美金是那么好拿的吗？对吧？还有一帮老员工，我看老员工一般心里是这样的，说前面吃苦的时候没有你，对吧？这个最难的时候你没在啊，我们是跟着企业一起成长出来的啊。到现在了，你这乘人之危，直接1亿美金到手啊，哪有你这样的啊？我到底看看你行不行啊？老员工一般都是这种心态啊，甭管是中国人还是外国人都是这样的啊。在这儿呢，给大家讲一故事吧。当年呢，可牛跟金山合并的时候啊，这个富盛这帮人也是度过了极其艰难的难关。啊，你想可牛是一个50人的公司，金山当时大概有300-400人吧，俩公司合并了。合并完了以后呢，就觉得你们这帮人是啥呀？啥也不是，对吧？你50人的公司凭什么跟我们就这么合并了？而且上来以后是 co-CEO 制度，俩 CEO 啊，富盛是一个，然后还有一个 CEO 一起来管理这公司，那肯定什么也不管不给你啊！你要办公室都没有，对吧？你要各种的服务都没有人给你啊，大家都看着你。啊，当时金山去收购可牛，然后去跟金山网络合并的原因也很简单，雷军觉得这个打不过周鸿祎，打不过360，我一定要找一个能够，对他套路比较熟悉的人啊，把他弄回来去跟他们战斗去，把富盛这公司收进来了。那富盛怎么办呢？那这事儿没办法，对吧？他就把北京团队的人啊，就是他原来可牛团队的人带到珠海去啊，金山在珠海嘛。然后呢，你不是办公室没有给我位置吗？然后也没有给我会议室，什么都没有，办公室都没有，对吧？租房，我们不在你办公室里待着，租房。然后呢，你把你们不要的产品给我啊，然后我们租房封闭开发，在他们那个金山大厦旁边小区里头租了几个房子啊，我不要你的东西，然后吃饭我们自己做饭吃啊，我也不要你食堂啊，我也不要你的办公室，什么都不要你的，然后把这东西做完了以后发布，然后咱们比看这个产品到底谁强谁差啊，然后一下这个产品上来就特别牛啊，那站住脚跟，才慢慢的把另外一个 CEO 干掉，对吧？这个是当年我们啊比较风光的时候啊，跑到海上去坐游轮啊，富盛喝了酒给我们讲的故事，对吧？所以这种就是外来的和尚想在这种老公司里边那么经念下去，你是要前面要闯关的，对吧？你要过5关斩6将的，这个上酒桌你要一个一个喝酒，要打通关打过去才能可以干活的，否则的话谁服你啊？谁愿意跟你干活？所以呢，这个啊现在应该是梅塔他们遇到的新问题啊，这个是在任何一个大公司里都会有的。然后什么叫做冻结招聘啊？很多人的理解叫做这个冻结招聘就是不招人了，对不对？啊，这个呢其实不对啊，这个理解是错误的。冻结招聘并不是不能招人了。我原来在猎豹移动的时候，每年都冻结招聘啊，每年到3月份、4月份的时候冻结招聘，然后过几天发现，哎，人数怎么又涨了1倍呢？对吧？它是这样来涨出来的。其实冻结招聘的意思是啊，特别是在这种大公司里的意思，一定记住了啊，叫只许州官放火，不许百姓点灯啊。什么意思呢？就是你们大家都别招了啊，让老板招啊，这个你们都放着，老板亲自来啊。所以问个问题啊，如果冻结招聘的时候啊，您不是老板啊，但是呢，正好有一个特别牛、特别适合某个岗位的朋友，应该怎么办呢？
对吧？是不是现在冻结招聘了？我让他等一等啊，还是冻结招聘了？我一定要跟老板闹，说一定要把他弄回来，这人太合适了。不是这样的啊，冻结招聘的时候要私下去找老板推荐。哎，说老板，我有一个朋友啊，特别适合干这个活啊，人可厉害了。然后这个时候，如果你能把老板说明白了啊，他就会开特例啊，说这没问题，这个再怎么难啊，我也要把这个面子给你啊，我要把这个人招回来啊，这个人实在是太合适了啊，你慧眼识珠啊，咱们一块把他弄回来，咱们这事儿搞好，对吧？我去申请去，我去把这个人搞定啊，咱们冻结招聘了也没关系。如果老板没看上呢，也没毛病啊，也有一个冠冕堂皇的理由可以来拒绝你，大家都不丢面子，对吧？老板会回复说：“哎呀，这个人真的很好，实在是这个我特别想把他招进来，但是现在冻结招聘了呀，对吧？太可惜了，我也没有办法。如果不冻结招聘的话，我绝对把他招进来，对吧？这个我是信任你的啊。这个老板一般会这样来去处理这个问题，所以冻结招聘意思就是招聘权上收啊，这个不要把这事儿理解偏了啊。那为什么要冻结招聘呢？大家想一想，花大价钱挖回来的人啊，到底是干活的人呢，还是指点江山的人呢？啊，问大家这样的一个问题啊，其实要想清楚，真的能够拿到1亿美金的人，都是指点江山的人啊，没有哪个吭哧吭哧干活的人能拿到1亿美金的，对吧？所以啊，招了一堆指点江山的人回来，那么这些人招回来以后要干活怎么办呢？说，哎，啊，您原来是一个将军啊，现在请扛着枪上那儿战壕里挖沟去，这不行啊，这事儿干不了，对吧？这个将军还有将军肚呢，对吧？他没有这个能力去挖沟了，所以下一件事干嘛呢？要给这些人凑齐部众啊，叫来，你是个将军对吧？我给你凑2个师，你去打仗去吧，要干这样的一个事情。那凑齐部众的过程中呢，每个人肯定还都有亲朋故旧，小山头一片一片的，对吧？一定是这样。而且他们招这些人进来的目的也是说，你可以把原来啊能够看顺眼的人给我带回来，对吧？也是有这个目的的啊。但是呢，你要让大家自己都这个眉毛胡子一把抓，我们都开始来拉山头了啊！我们每一个人啊都赶快这个要一张委任状，然后拿着委任状出去这个找人去啊，这是不行的啊，会乱套的啊。我记得以前这个军阀混战的时候，对吧？军阀就给下边人挨个开委任状，然后拿到委任状的这帮土匪就挨着个的去这个拉这个枪杆子啊，拉完了以后就一堆的这个散兵游勇就出来，这些人是打不了仗的啊。所以呢，这个时候啊就一定要去控制一下，而且呢，你想大家都那么多钱招回来的，对吧？自古以来啊，中国人还讲究一什么东西啊？招了这么多华人回来，咱们就讲中国人的理论，对吧？文无第一，武无第二啊，对吧？谁服谁啊，对吧？我这个人比你那个人厉害啊，你那个人比我这个人厉害，这一定是这样。他们自己之间互相怼的话还不太好意思啊，但是呢，别人招呼里的人，就这人你也看得上，对吧？他一定是这样的一个态度啊，所以这个大家要去注意，在一定要去冻结招聘啊。那么下面才是真正考验梅塔的时候啊。什么叫真正的考验？就是如何管理好梦之队啊，以及如何给梦之队配齐干活的这个班底，最终呢，把有竞争力的产品和服务交付出来，这个是后面的事情啊。前面那个就真的是行为艺术啊，1亿美金去抢人，这就是行为艺术啊。最后能够把东西做出来，才是真正强的地方。梅塔的事情呢，我们还是当行为艺术来看就行了啊。这个做出成绩来固然可贵，但是呢，我个人感觉吧，梅塔翻车的概率会更大一些，对吧？因为表演这种行为艺术的，通常最后都翻车了，包括我前面讲的盛大创新院啊，最后也翻车了。但是呢，不要担心啊，说哎呀，梅塔翻车了，是不是 AI 不行了？没事儿啊，即使梅塔翻车了，对于整个行业来说，其实是巨大的利好。哎，有没有人没顺过这个概念来啊？说为什么梅塔砸了这么多钱啊，给我们表演行为艺术，让大家看着开心啊，最后他翻车了以后，反而对行业好呢？哎，给大家讲几个故事啊。第一个呢是百度的移动互联网战略。百度呢是最早发现要做移动互联网的啊。这个当这个安卓刚出来的时候，他说这我得得着呀，对吧？那边做安卓的公司叫谷歌呀，人家做这个搜索引擎的呀，我也做搜索引擎的，他能做出安卓来，这肯定对号入座嘛，我得上啊，对吧？这个以前咱们做投资的时候都问说你对标美国哪公司啊？对，百度说我对标谷歌，对吧？谷歌做出安卓来，我上
啊，所以百度上去了以后花了大钱啊，也是玩抢人大战，然后呢，组建了一个特别豪华的这个百度移动互联网的一个事业部。哎，但是呢，他特别着急啊，这个弄完了以后，过了一段时间没有出什么成绩，直接就把项目给解散了。所以百度的这个移动互联网战略呢，大概是做了3次还是2次，就是每过一段时间就说啊，每过一段时间就说了啊，我们要 all in 移动互联网了啊，然后我们招人啊，招完人以后，招人嘛，肯定涨薪水啊，给所有人涨薪水。然后过一段时间说，哎呀，实在不行，搞不定啊，你们散了吧，把整个的解散。然后又过个1年啊，说我们再来一次，我们又要 all in 移动互联网了。他干了好几回啊。然后当时我们讲说，整个这个中关村啊，或者说这个海淀吧，这个移动互联网程序员的工资就是由百度抬起来的，对吧？你想你弄去了啊，他给你涨个薪水啊，然后呢，你说我从百度离职了，我是高级人才了，你还得再给我涨个薪水吧？然后又涨了一波，然后过2天他又整了一波人去，然后又涨薪水，对吧？他等于不停的在做这样的拉扯，整个中国的移动互联网大潮拉起来，我觉得百度在里边功不可没。虽然他自己没落着啊，但是功不可没。第二个啊，这个百度的 AI 战略其实也是一样的，对吧？百度有大量的算法人才、推荐算法人才、各种的 AI 人才都有。那后来说咱们谁需要 AI 人才上百度挖去不就完了吗？对吧？他自己也没得着啊。包括刚才我们讲的盛大创学院的故事也是如此的。当时盛大创学院在全国各地，甚至全世界啊，把这个最牛的一些工程师啊，一些其他的一些人啊，凑集在一个院子里头，说来大家干活吧，咱们来碰撞一些各自想做的事情，对吧？在那儿做了3、4年吧，然后啊3年吧，大家也是散掉了。所以做这种事情最后散掉了以后呢，啊，这个对于盛大、对于百度可能自己没落着什么好处，但是对于整个行业的推动力量是巨大的，对吧？一群大牛啊，平时是没有机会凑在一起的，现在你给它凑在一块儿了，而且还配齐了资源，相互碰撞，这个呢，基本上就是在为下一个时代培养班底，对吧？那么再过一段时间啊，发现一帮创业的人，哎，原来咱们都是哪儿哪儿同事啊，原来在那个地方我们合作过啊，大家知根知底儿，对吧？没有这样的碰撞，其实是没有办法让整个的时代往前翻篇的。所以Meta现在做的事情，对于 AI 行业来说是有巨大帮助的啊。这个可能没有像我这样的这种在盛大创学院混过的这个经验的人，真理解不到这一层。那么下面啊，这个我们把3个原因讲过了啊，这个下面要说服自己，有信仰啊，继续坚持啊，这个不能说股票跌了我们就跑啊，这个事儿是不行的啊，我们一定要说服自己啊，这就是未来20年唯一的主题，没有之一啊。为什么英伟达能涨到4万亿美金啊？大家想没想过这个问题啊？我出去做线下活动，上一次去天津啊，也有人上来问说，为啥只有英伟达涨了，其他人都不涨？原因很简单啊，这个通过前面讲的3个故事，其实大家已经看到了，很多的不确定性在里头啊，在整个的 AI 发展过程中，非常非常多的不确定性，而英伟达是所有不确定中唯一的一个确定，就甭管谁干，你都得买它的卡，对吧？你下去挖井、挖金子，你挖得着挖不着，你都得买把镐下去，得喝水，对吧？他就是这个卖镐卖水的人，所以他是唯一的确定性，所以大家都去买这个，对吧？资本是用脚投票的。而且我也相信呢，AI 革命就是人类最后一次技术革命了，再往后就不叫人了，对吧？我可能也会成为硅基永生的第一代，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一定要去啊！我要继续看看人文明怎么发展啊，这就是我的性格，相对来说比较乐观。那么 AI 现在呢，距离黎明前的黑暗还有差距啊？为什么这么讲呢？就是很多人说，哎呀，你看 AI 回调了，AI 泡泡破了。是不是黎明前的黑暗马上该涨了？没有啊，还没到呢，最黑的时候。啊，这个首先呢，AI 的道路是非常曲折的啊。为什么？第一个，我们赶上了经济下行，啊，互联网、移动互联网都是经济上行啊，这个而且是全球化推进的时候，而 AI 呢正好赶上反过来经济下行，全球化倒退的时候，而且呢，简单的增量已经消失了。什么叫简单增量？互联网上来的时候，上网的人快速增加。移动互联网上来的时候，这个使用手机上网的人快速增加，而且使用手机的用户时长快速增加。而 AI 上来的时候没有啊，原来有这么多个人用手机，你现在还是这么多人用手机。原来一个人一天用8个小时手机，现在还是8个小时。你也不可能说现在有了 AI 了，我一天用25个小时的手机，这不可能的，对吧？
所以呢，简单增量消失了啊，这个就是对 AI 整个这一次创新的一个最大挑战。而且呢，一开始的 AI 呢，有点选错商业模式了啊，这个其实我反复强调，使用订阅跟 token 的这个方式，其实并不太适合大规模底层革命的早期阶段。啊，这后边有好几个定语，咱们来讲啊。小规模创新啊，我做了一个小而美的东西，你上 token 跟订阅这事儿是没毛病的。你说我打个游戏做个订阅啊，在里头买点什么小装备啊，这都 OK 的。但是如果最终了啊，这个 AI 变成了一个基础设施了啊，你说我做个 token 啊，做个这个订阅也没毛病。但是现在呢，我们又要做这种大规模的这个底层革命啊，又是早期阶段，你直接上来就是 token 跟订阅这样没有吸引力、没有利润的方式的话，很多的艰难险阻未必过得去啊，对吧？就相当于什么呢？比如我这儿闹革命了啊，革命胜利了啊，大家有一个固定薪水，这事儿有吸引力吗？没有吸引力啊，对吧？那什么样有吸引力啊？皇帝轮流坐，明天到我家呀，这玩意儿才有吸引力呢，可以让整个社会一起动起来，冲过各种艰难阻碍啊！所以一定要用一些更有吸引力的方式来去喊口号，对吧？上来就玩 token 和订阅这事儿一定是错的。现在的泡沫呢还没有到破的时候啊，现在泡沫还在往前走，未来应该会有真正破灭的时候啊。什么是真正破灭的时候？还记得我一开始讲这个马车车厢厂装汽油机这故事吗？对吧？当巨头倒下的时候啊，诸神黄昏的时候，就是真正的该破灭的时候了。互联网泡沫破的时候，那是有很多饱受这个关注的公司直接死了，最后才把这个互联网泡沫渡过去，对吧？所以一定是要有巨头倒下，微软、谷歌、亚马逊、Oracle、Meta 这样的公司是要经历磨难的，最后肯定会倒下几家，才能把剩下的公司往前走。所以一定是等他们倒的时候，才是真正最难的时候啊！不要着急。未来的预测是什么样的？这个咱们吹着口哨绕坟头啊，自己给自己壮个胆，说这事儿一定是行的啊。这个还要强调啊，本频道不提供具体的投资意见和建议啊。咱们聊股票、聊这个金融没毛病啊。你这个听了老范讲的故事，这个你赚了是你的啊，亏了也别来找我，对吧？所以这儿还是要跟大家讲一下。第一个，短期内应该会有变化。董王最近没空搭理科技啊，现在都盯着俄乌呢，对吧？董王后续的操作可能的会有一些新的玩法啊，比如说吧，拜登上来是给补贴啊，你英特尔要补贴了，我给你补贴。董王呢可能说，哎，补贴你也拿了对吧？你不能白拿，就跟当时跟泽连斯基说的似的，对吧？你看这个欧盟给的都是贷款啊，只有美国给的是这个补贴，直接给钱了就没了啊。说前面那个太傻，不能这么干啊。这个泽连斯基说前面那个拜登挺好的呀，直接给轰出去了，对吧？所以呢，董王的大概率是什么呢？补贴我今儿给啊，但是呢，股份你给我股份，对吧？我给你补贴，你给我股份啊，我直接就是拿叫我们以前管这活叫债转股，对吧？我给你的算你欠我的啊，然后你转成股份给我就完了啊。现在呢，就是英特尔可能就要成为第一个典型了啊，说来啊，我给你这个把补贴接着做下去，然后呢，你就直接给我股份就完了啊，可能走这样的一条路。原来不还有很多的厂像什么台积电呀，啊，包括 ARM 呀，还有很多孙正义啊这些人，他们都说我要给美国投资啊，对吧？那投资行啊，你投资这个钱啊，你也搁这儿啊，算是美国政府占的股份，也 OK 没毛病吧？或者说我们共管的一个账户算我的股份，那以后呢，比如说台积电在美国那个厂里，美国政府就持股了啊，这个孙正义在美国做的各种投资持股了，美国政府直接持股了，他可能在向这个方向发展。对吧？直接债转股了啊！这个美国呢正在向国家资本主义的方向前进啊。川建国不是白叫的，以后这些 AI 企业，美国可能会有一个国资委这样的一个机构，占股分红，在董事会里边投票啊。这个就像我们现在讲啊，像字节跳动里头是有国资的，虽然它就占1%，还是可能连1%都没有，但是呢，它有投票权，还有一堆一票否决权，对吧？该分红你也给人分去，对吧？它是这样的一个架构，像。这个川建国同志可能也在往这块走，然后另外的话，这个等待董王访华吧，看董王访华的时候带着谁来啊？这个还是可以期待一下的啊。等这边啊，他把这个贸易协议都签的差不多了，把俄乌冲突也收拾的告一段落了啊，咱们这个还是要有一个结果的。
等懂王访华的时候，我觉得股票还可以再快速的起飞一下。Taco 服务嘛，对吧？现在 T 忙着呢，等 T 回过神来还能涨。但是呢，这都是小波段真正的起飞是什么？真正的起飞是找到真正的增量的社会价值，找到新的利益创造的通道这个才有可能起飞。就是我们要造出汽车来，而不是在马车车厢厂里装汽油机这个才是真正起飞。大家一定要记住。所以呢，改变社会结构和社会财富分配方式的时候这个整个的这个新的 AI 的投资逻辑才会真正显现现在我们使用的依然是传统的互联网、移动互联网的投资逻辑，并没有上真正的 AI 投资逻辑因为 AI 现在创造出来的价值还不够还没有办法成为主流这就是今天我们讲的这个故事就是美国科技股跌了老范赔钱了，要出来给自己打打气然后也顺便给听节目的人讲一些故事。好，看看有什么评论。这个刚才看过了我也买新玩具了买了个新游戏机，不是 Switch 2，买了个 Steam Deck。Steam Deck 我觉得可以等一等你现在买这玩意儿干嘛？现在 Xbox 已经跟那个什么 ROG 出了联合的主机，应该上那个呀。话说，要是一点 Linux 的基础都没有，在国内网络环境下想玩转Steam Deck 还真不是特别方便是的，它是 Linux 的系统。把骑车视频倒放是不是就是正的了？这个我逻辑没捋顺没有捋顺等我回头拿这个360度相机出去给大家拍2段试试然后看看到底是什么样算正的。感谢打赏，这个是一定要感谢一下的。楼上的老板大气，对的。是不是没开麦？哎呀，真的没开麦讲太开心了，都没看屏幕这才把麦克风打开，没关系，反正整个那个前面这部分也就如此了。没开是的，这个是我的问题。早期不赚钱是正常的，目前不算泡沫。我觉得这样，目前肯定是泡沫，但是呢，泡沫还没到破的时候。老范今天讲正好对我工作有用。哎呀，这个我不知道你做什么工作如果你是这个炒股票的话，听个乐就完了赚了是你的，赔了别怪我哟，这个感谢打赏感谢打赏。文浩，恒大那会儿是不是有这个机构我想不起来了这个反正香园是经常出来做空的咱们像什么这个桥水什么这个香园是咱们国内比较耳熟能详，他们也比较喜欢做空中概股。今天貌似话题不吸引人，人不多没事有200多人也可以了，大家聊呗，聊开心了就行。老板大气，绝对的。这个今天聊3.1嘛，哎呀，这个今天不聊这个，明天聊吧，礼拜天再放吧。3.1可以跟大家讲一讲这个，叫 UE8M0这个太奇葩了，这个东西，对吧？这个是可以去稍微的讲一讲的，因为今天这个因为讲到了UE8M0和 FP8 导致寒武纪直接涨疯了直接涨停板，然后涨到了1000亿人民币以上成为了这个继茅台之后下一支达到这样水平的公司它到底能不能成为中国的英伟达呢？我觉得差的还比较远之所以它能涨上去的原因也很简单，就是真正最大头那公司不上市，对吧？最大头的是华为，对吧？华为它不是上市公司。那么这个资本和股民们需要一些地方去寄托一下自己对于这个DeepSeek V3.1的一个
这种热情吧，那么就正好赶上它了啊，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这个话题吧，没用 AI 的人无感，天天用 AI 的人绝对不会得出 AI 完蛋了的结论。感觉略显尴尬，确实有一点点。这个想听老范讲 UE8M0FP8啊，这个关键他现在给出的资料非常少，我明天要稍微收集一下才能去讲这个，因为它这个很奇怪啊，奇怪在哪儿呢？就是，大家知道 U 的意思是什么呢？U 的意思是，符号啊，它的 U 是无符号，然后呢，八呢，它就是8位嘛。正常的呢，应该是叫你比如说像英伟达的 H100里边呢，用的是 U 啊，它没有 U 啊，它一般叫E5M3啊，它是这两个数加起来等于8，什么意思呢？就是后边由3位啊是代表这个数啊，比如说是这个3位的话，应该是到8吧，最大到8啊，然后前面5位呢是浮点，对吧？它是这样的一个数。这个后来呢，还有人做叫做 E6M2 啊，就是把这个后边的这个精度呢变小啊，把前面这个浮点数的这个位数呢变多啊，这个也有人做，但是呢，M0这个有点夸张了啊，我估计它所谓的 E8M0的意思呢，就是它可以在多个这个浮点跟这个叫做什么之间呢进行浮动啊，这个应该可能是它的一个道理，绝不可能说 M0啊，因为你如果一位都没有，那相当于是0乘以任何数都等于0嘛，那这事儿是不行的。我以为你说的是 A 股的 AI 呢，聊聊呗，A 股就不聊了啊，A 股是没有任何实际逻辑支撑的啊，现在唯一支撑 A 股上涨的就是93阅兵了，那个93阅兵跟 AI 没什么关系。现在听到百度就想笑啊，这个其实没什么好笑的，他也为社会做出了很多的贡献啊，虽然他自己没得着，但他还是为社会做出了很多的贡献。软件听了老范的就对了啊，这个咱们没有，咱今天就是讲故事啊，这个我希望我的故事能讲得大家很开心啊，这个就可以了。来了点赞啊，欢迎。英伟达算基础设施啊，英伟达呢，算吧，算是一种基础设施啊。不是治牙齿了吗？感觉这没有影响。哎呀，这个治得很惨。我是在床上，就是他那个叫治疗床嘛，躺了基本上半个上午吧，大概从10点一直躺到12点多，然后这个医生就在我的牙上这个左掏掏右弄一弄啊，然后还很贵啊，这个我觉得以前我治牙也就是几百块钱，对吧？折腾来折腾去，然后最贵的呢，我其实一直没上，就是加冠，加冠大概要5000，我原来一直没加。这一次的话，光这个治疗啊，还都是各种叫他那个项目叫复杂，这个叫什么来着？他们那个叫什么管儿啊？复杂根管准备啊，叫这样的一个名字。做了3个复杂根管准备，然后呢再加上一些其他的辅料2000啊，这个实在是让我觉得稍微有点贵。但是我这一次治的呢，就是把这个洞掏开了，然后把里面的这个，比如说有脏的东西去一去，然后呢封药啊，就是把这个抗生素封在里头，要把炎症去掉了以后呢，再2个礼拜以后啊，然后再把这个想办法重新做根管治疗啊，就是把这东西重新填上啊，然后再看后边怎么办啊，大概是这样的一个过程。做的时候很痛苦，做回来以后就还可以了。AI 看空，英伟达看多啊，AI 肯定也是多，但是呢，多的方法不太一样。AI 刚好赶上全球经济下行，美股虹吸全球资本的时候，美股还没有美联储吸的多啊，所以现在老惦记说你赶快降息啊，赶快降息啊，把这钱放出来，让他们来炒股啊。还是吃播有意思，上次羊肉刺身的时候还在马来西亚，现在已经落地上海了啊，这个范哥来吃你说的这个呛虾，
那个还是好吃的啊，而且季节性上市，不是随时可以吃的。现在季节，应该可以有。你说的是我们上次讲的这个醉虾吧？就是用黄酒泡的活的河虾啊，但是我觉得还是有点危险啊，它那个东西还是有寄生虫的。啥时候来深圳线下？我得1个月把这个牙处理完了以后才能再动啊，否则的话，这个跑出去了还是很麻烦的。所以我这1个月应该都在北京不动了。后边我肯定是会四处乱跑的啊，这个不用担心。降息访华都能涨。话说谷歌发个硬件全家桶，看上去嗨啊，挺带感。如果大厂财报里能加上更详细的 AI 盈利增长点，关键它就没有 AI 盈利增长点，AI 它就不盈利，对吧？AI 都是烧钱的。你看 OpenAI，你别看它现在啊1个月挣多少亿美金啊，这个它应该今年1个月应该能挣到10亿美金啊，一年120亿美金能挣出来。但是他今年花掉的钱，就是亏损的钱，应该能到140亿或者更多一些，所以大家都不挣钱。这个商业模式就被 OpenAI 带偏了，所以我就觉得 OpenAI 这种订阅式是有问题的。Meta 虽然说 AI 让广告增长，但是哎，这个 Meta 这个没法整啊。Windows 掌机还是算了，除非系统大改。哎，就是系统大改啊，就是这次是微软自己去改啊，微软把这个Windows 直接做大的修改，把一些不需要的东西都直接删掉啊，专门给这个叫做 Xbox Ally 啊，它就是叫这样的一个名字的掌机啊，专门做了一个新的操作系统啊，就是 Windows 裁剪版。所以它那个操作系统长得跟 Xbox 似的，一开机就直接是 Xbox 界面，里头的那些 Windows 该有的东西通通都没有。浑水不是桥水啊，浑水好像也有一个叫桥水的，我忘记了啊，因为我今天问那个 ChatGPT，他跟我讲的有浑水有桥水。美国电力可以成为 AI 瓶颈啊，这个我觉得倒也不用太担心。造电厂这个事儿呢，只要美国人愿意建，他肯定还是建得起来，他技术上并没有瓶颈嘛。对吧？对于他来说，唯一的瓶颈就是这个环保主义者啊，说你不许在这儿建啊，然后就这些东西是瓶颈。这个只要这些人不闹腾的话，就没什么问题啊。燃煤的、燃油的核电站，美国建呗，想建什么建什么。而且就现在 ROG 掌机价格来看，将来 Xbox 掌机便宜不了啊，那这个是有可能的。英特尔不就是美国国企了？这个你说10%算国企吗？1%算国企吗？到底多少算国企呢？对吧？这个是有标准的，你不能说沾一点就算国企啊。达里奥90年代来中国帮助建设构建中国债市来着，他在很长的时间和上面都有很紧密的联系啊。这个看来那会儿桥水在中国赚了很多钱，现在他离任了，桥水就清仓了中概股了啊。不过达里奥这几年对于中国的评论都是挺谨慎的啊。唯一尖锐的一句就是现在的中国富裕还是，不是一件正当的事情啊。他长期看多中国的，好吧？那我们就让他看多中国吧。最近问了一圈啊，周围非科技圈平时用豆瓣比较多，发现他们都从百度迁移过来了。是的，所以百度的财报会比较难看的，用户量下降了啊。我今年也在牙上花了一大笔钱，49了啊，跟着老大一起做了牙齿矫正啊，被无数人嘲笑啊，这个牙齿矫正还是可以做一做的。但是49做牙齿矫正是不是会比较痛苦啊？根管也就5000吧，可以走医保啊，可以走医保。英特尔现在确实有点危险啊，是的，它确实很麻烦。OpenAI 不仅带偏了商业模式，也带偏了交互啊，交互还好吧？我觉得交互还可以去探讨啊。现在 AI 对用户的门槛都是 OpenAI 搞出来的，我觉得它主要带偏的还是商业模式。
英特尔再危险，应该也没有 AMD 16年股价16年股价只有1.5块的时候危险吧？这个不好说啊，这个不好说。每一个时代有每一个时代的危险。请教范老师啊，在软件公司里做产品策划，要遵循公司战略，还是怎么跑通 MVP 怎么来？这个肯定是怎么跑通怎么来啊。这个，因为你去遵循了一堆战略的话，可能你连跑通的机会都没有，对吧？屁糊也是糊啊！你如果连 MVP 都没跑通，然后你只服从了半天这个产品战略，这个又有什么意义呢？对吧？你像这个，还是讲原来富盛的故事吧，因为他给我们讲的比较多啊。当时呢，360的周鸿祎他们其实是被雅虎收购了啊，然后周鸿祎就带着一帮人跑到雅虎去做搜索去了，等于他就留下来没什么事儿干，然后就做了，当时还不叫360啊，当时叫奇虎。他后来呢做了这个产品叫360啊，就360这个安全管家啊，做完了以后呢，一下就火了，对吧？火了以后，你才有家产可以争可以分，对吧？最后被周鸿祎给踢出来，说你滚啊，这个东西是我的，跟你没关系。所以呢，首先要有家产啊，然后才可以去闹腾啊。你要是连家产都没有，你闹腾个啥劲啊？微软改系统那个水平，我抱怀疑态度，给自己 Surface 产品特调的 Windows 也没看出有多出彩，但是 Xbox 的那个系统好像还是可以的吧？负担太多了啊，不敢随便丢掉。这个就不是那么了解了，因为我家里没有 Xbox 主机，我家里只有 PS 主机和 Switch 主机。啊，据说 Xbox 的性能还可以。好啊，今天呢人不是很多啊，然后但是我还是讲得很开心的。这个我希望听的人也都很开心啊。然后本周就应该没有力量再去录这个会员节目了啊，因为上个礼拜一下把这个 N8N 的3节课都放出来了。然后明天就去讲 DeepSeek V3.1吧，然后礼拜天早晨放。然后礼拜一早晨的话，应该啊，如果天气没什么问题，就是我跟土拨鼠两个6点半开始给大家讲，星舰十飞啊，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了。后面还有吗？啊，这个跑通 MVP 才有话语权，信战略黄了，上面也能说执行有问题。哎，这对，这一定是软件公司出来的人，对吧？先把东西做出来，而且你做出来以后，哪怕是最后你这个被抢夺了劳动成果，像富盛那样似的，对吧？那你也算做过了，这个东西对于你来说都是叫什么呢？都算是身上的军功章啊！再出去找工作也好，出去拿投资也好，都是有本钱的。Xbox 和掌机的追求方向不一样，掌机主要是这个，我觉得还是可以去期待一下。好啊，今天我们就到这里，大家周末愉快，早些休息，再见。